怎么抱上了？我看你比鬼还吓人吧。啊，对不起。狗粮来得太突然，让人猝不及防。要说金夏每次投怀送抱都好准，碰瓷也理所当然。只可惜陆大人的直男癌犯了。 依旧是嫌弃的小眼神，也不怕以后想抱，金夏都不让抱了，以后可有的他受的。话说他们两个大半夜的在别人房间里干嘛呢？都抱在了一起，这得从在典当行陆大人不想让金夏看他出丑的那里开始。就是拼爹拼不过范闲的严世蕃，竟然狠狠地给了陆大人一个耳刮子。陆大人为了在典当行查找曹坤的下落，才隐忍不发。 不巧，金夏也让杨月私下暗查周围的环境。此处环境除了这个小楼之外，还有一方原地，简单很好查。只是仆从个个都是练家子，有猫腻，一把破琴都能卖500斤，那还不得多请几个护卫好好守着。既然不能明目张胆，机灵的金夏决定守株待兔。而这个兔子的手下许郎此时正。 裘爷爷哭奶奶的央求严嵩帮一帮自己，原来这个徐郎也是严嵩的人，只是眼见不防徒丢失与他有关，一旦倭寇入关，边境失守，严嵩也要受到牵连，实在没办法在皇上面前替他美言。徐郎还算聪明，认定有人在背后捣鬼，正是严嵩的政敌陆廷的儿子陆毅。严世蕃回来见状，立马就应下了。 让他先回去等消息，转过头却建议严嵩找个人顶替徐朗的位置，正是抗倭有功的黄鱼，将其调上来。皇上也说不出什么，这手段比他爹还霸气呢。好主意多。我们这好不容易等到这个机会，用这个听话的徐朗将杨墨撤换下来。既然他把不防图弄丢了，这人肯定保不住了。这兵权又不能落在别人手里，而建议。 不如趁此机会，再找个人顶上来。谁啊？深夜，典当行里一个人都没有。金夏和杨月像小老鼠般，鬼鬼祟祟的跟在管家身后，趁机潜入了有各种奇珍异宝的房间。这可是夏爷最喜欢的地方。果然，金夏看到那些宝物，眼神都离不开了。本以为趁机能捞一把油水，突然听到了动静，金夏姿势一摆，奶凶奶凶的，好可爱。 仔细一看，前方高能预警，怎么又是这个瘟神呐？陆大人，真巧啊！真是阴魂不散。明明是心有灵犀，缘分妙不可言。金夏不敢还嘴。 只能又把气撒在杨月身上。点什么灯啊！被人发现了怎么办？平时少个劲就算了，关键是，要是被人瞧不起咱们六扇门，看我回去怎么在你爹面前嚼舌头！哎，别呀，可怜的杨月不仅充当他的打手，还得充当他的出气筒。不过干正事要紧，天天金夏遇到银子，就把正事跑到九霄云外去了，这儿瞅瞅，那儿摸摸，恨不得都揣进怀里带走。 金夏可长点心吧，这不是被鬼吓着了吧？害得陆毅无语极了，原来是金夏看到一只可怕的眼睛，那里头有只眼睛。陆毅怎么感觉不太相信呢？下一秒暗格里便放出了暗器，陆大人反应超快，下意识的先救媳妇郝田，牙都快掉了，接着按到大洋。 厉害了，陆大人一秒就二人，好身手。管家听到动静闯进屋里，看到帅到犯规的陆毅，哎呀妈呀，吓了一跳，连忙道歉。金夏像个小媳妇站在陆毅后面，安全感爆棚。陆大人板着脸质问：“这个机关是咋回事？”管家声称这是防贼人偷东西的，金夏才不信，继续问。
方才我看到的那只眼睛，是老奴的眼睛。老奴听到屋里有动静，以为是贼人，便放了暗器。今夏看他是想杀人灭口吧，当场戳穿坏人的谎言。你个老家伙，我刚刚看到那只眼睛，眼神充满戾气，绝非练武之人不能有，绝对不可能是你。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陆毅无条件相信媳妇儿，岂能容他撒谎？开始了护妻狂魔模式。你不说可以，那我们去赵玉好好聊聊。我说，赵玉真是个唬人的好办法，这管家也太没骨气了。直接道出那只眼睛正是曹坤的，刚才放暗器的时候他已经趁乱逃走了。三人还得知曹坤最近弄了一张人皮面具，谁也找不到他，今夏犯难了，这怎么找啊？陆毅直接把管家送给媳妇了，自己去找人了。今夏喊都喊不住，等着瞧。原今夏只能自己琢磨。二人在回家的路上感叹，这个锦衣卫无论人力还是消息来源都要比六扇门快，真的不服陆大人都不行，还非常形象的给人骑了外号。那这个陆阎王查消息肯定比我们快啊。陆阎王，对，还挺形象。那可不就是个阎王吗？每次见他我都起鸡皮疙瘩。难道不是爱的鸡皮疙瘩，还有这么帅气的阎王吗？今夏之前还扑倒人家陆阎王不放呢，这回倒嫌弃的不行。忽然想到管家说的人皮面具，便连夜拉着大洋去调查城里会做人皮面具的人了。